欢迎收看《谈古论今话中医》。时序入秋之后，早晚的温差变化很大，若不注意保暖，可能就容易得到伤风感冒，甚至引起咳嗽。台湾有句俗谚叫做“医心惊地扫，头水塞惊俩老”，可见一般人对于咳嗽不怎么看好的呢，对于医生来说也是一个很棘手。但是不管如何，透过中医的辨证论治，咳嗽可是很容易被诊治的。今天我们就来谈谈咳嗽的问题，很高兴邀请到郑秋霞医师来到我们现场。郑医师您好。主持人好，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医师啊，我在那个网络的部落格有看到一位妈妈写自己跟她女儿之间的故事。她说有一次啊，她女儿就是有一点点感冒症状，然后她就想说啊，那你去用盐水漱口。小时候我妈妈也是这样讲，可是她女儿就觉得说啊，为什么我要去？我不要。就没想到第二天变得很严重，去看医生，反而就是也没好，就是开始咳嗽啦。然后后来她想说，哎，那是不是可以用个食疗？所以她就用冰糖萝卜，就2个母女一起吃，哎，没想到就效果还蛮好的。这是我第一次听，哎，冰糖萝卜对咳嗽很有疗效吗？对啊，其实就是坊间的一些咳嗽的小偏方是真的很多，是。但是为什么呢？还需要医生呢？就是因为咳嗽小偏方啊，它可能只适应某一类型的咳嗽，或者是某一类型的这个体质的人，是，那他就没有办法去适应所有类型的咳嗽。那因为咳嗽本身呢，它所引发的原因比较多，也比较复杂。是，那咳嗽本身它变化性也比较大，常常一下子痰变白的，一下子又变黄的。那所以说医生所要考虑的层面会比较多是，也就是说，因为咳嗽的确它在治疗上是稍微比较棘手一点，但是只要辨证正确，有时候也可以在1、2天之内就得到缓解那在短时间之内得到治疗。那以中医的观点来看，引起咳嗽的原因有哪些呢？中医呢在感冒的分类方面我们刚刚讲过，感冒原因很多嘛，那就是说大致分为2大类一大类就是外感所谓外感就是跟外面有关系的跟空气啦、跟气候啦，或者跟病菌有关系的。那另外一大类就是内伤，也就是说脏腑本身所引起的更就是多样化。所以我们今天呢，先把这个外感所造成的来先跟观众朋友介绍那外感这一部分呢大致就分为3种一个是风寒咳嗽，是一个是风热咳嗽那一个就是风燥咳嗽那我们从它的字面就可以看出，风寒风热风燥就是寒邪、热邪跟燥邪所引起的。一般是指什么？就是干燥就是像空气干燥我们有时候呼吸到干燥的空气，像秋天秋天这个大地因为经过这整个夏天的这个熏烤之后它的整个地底都非常的燥热即使有下雨它都怎么样可以把这个雨水吸到地面里面去，然后呢，空气里面就非常干燥，就水分很少，所以说这个时候就我们呼吸到的都是比较干燥的空气，就很容易伤到我们气管表面的黏膜那黏膜一干燥，就很容易有一种轻度的发炎，那就会造成一种属于干燥性的咳嗽。是，所以一般我们不同的类型的咳嗽，那在中医辨证论治会是怎么去治疗它们呢？对，像风寒的咳嗽我们来看一下，风寒咳嗽最重要就是说，它是因为它是寒邪引起的，对所以呢，它咳嗽的声音会比较重，那你的喉咙会痒痒的。那这个因为它是寒邪，所以你会觉得很有点怕冷那这个时候比较没有汗，那有时候会合并头痛有时候也会发烧那可是它虽然是发烧，但是它还是有这种怕冷的症状，然后呢，甚至也会有一点气喘那最重要，它的一个症状就是它的痰是白色的，而且是轻轻的、稀稀的，不会粘稠那这一种就是所谓的风寒性的咳嗽。那这些呢，就要用一些温性的药，像小青龙汤啦，或是杏苏散啊这一种呢，它有驱风散寒的这一种这种中药来治疗这是我们在治疗这个风寒性的咳嗽那
风热性的咳嗽我们看字面就知道说它是一种热邪也就是说火邪火气所造成的。那这一种呢就比较属于是一种发炎性的咳嗽，就说它一来呢就怎么样就是可能就是比较属于一种病毒所引起的病毒所引起的一种上呼吸道的传染性的疾病，所以它一来就马上怎么样？马上发炎了那这个时候呢，它咳嗽的是频率很高，又很比较剧烈，你会看到一直在咳，一直在咳，好像咳不停这样子。那这个时候它有合并，大部分都会合并喉咙发炎，就是或者是说你是先发炎，然后再演变成咳嗽然后它的痰就非常的浓，而且呢也有时候就是会黄的，甚至绿色的那它也会伴随头痛啦、鼻塞。虽然它是风热，但它也同时会有一点点怕风，也同时会有一点口渴。那所以说分辨的方法就是从这个喉咙有没有曾经发炎，有没有痛，然后痰是不是浓的是不是黄的这样子来分辨。那风热咳嗽呢，我们常常就用像桑菊饮定喘汤这一类型的这种比较属于治疗它这个清热然后平喘止咳这一类型的药来治疗。是。那如果是燥的话，因为燥的它的原因就是因为空气很干燥，对。那我们呼吸了这个干燥的空气之后，造成黏膜的一种轻微的发炎，所以它最重要的一个症状，它是无痰的干咳。那这个时候因为它没有痰，所以你会觉得它的痰声是属于比较深，从比较深的地方发出来的。那这个时候我们治疗就用像清燥救肺汤沙参麦门冬汤这一类型的比较滋润的比较去增加它的水分的这样子的一种治疗的一个方向来治疗这种属于风燥型的咳嗽。那有没有平常譬如说我们可以按摩什么可以缓解？譬如说有时候正在咳嗽，真的按一个穴道就可以缓解，那真是太好了。有，我们平常像我们平常最常用的合谷穴这对咳嗽很有效。有，它对咳嗽，因为它我们常说面口合谷收，就是说口腔周围的咳嗽也是这里这个地方的它都有疗效所以这个合谷穴呢就在我们的这个虎口比较靠近食指的这个骨头的这个地方我们就常常给它按压按压然后呢另外一个穴道是曲池穴，曲池穴就是在我们这个手肘手肘呢这个骨头跟骨头接缝的地方，你只要从这个接缝往这个骨头的地方去压这个三角的这个顶点往骨头的地方去压这样子就会达到一个就是起到我们增加我们机体免疫的一个效果。那另外一个穴道是在我们的这个大椎穴的旁边旁开0.5寸，叫做定喘穴。定喘穴就是说它这个地方呢有一些神经可以抑制我们的咳嗽因为这边其实在这个附近都有很多的交感神经节，它可以把这个神经传到我们的肺部，让它起到一个抑制咳嗽的一个作用。那另外呢，在我们的这个第三椎旁开1.5寸也就是肺腧穴。肺腧穴也是一个治疗咳嗽常用的穴道其实这些都是在刺激这个地方的交感神经，让它交感神经比较活化。那交感神经一活化，我们的气管它就比较会放松，那整个痰就比较容易出来。那刚才讲的不管你是按摩哪一个穴道，其实现在已经有现在的这个理论已经证实说，只要我们去按摩的话，我们脑部呢就会分泌一个叫做脑内啡这个东西 endorphin 那这个东西呢，它是吗啡止痛的3倍。就是我们自体会分泌，对，自体会分泌那这个东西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神经传导物质，会让你比较愉悦会让有消炎的作用，有止痛的作用，那它本身对机体的这个恢复力也会增加，所以你就多按在不知不觉之中就可以稍微缓解一下你的咳嗽。
我想现代人啊，就是也蛮越来越注重养生的。那有没有什么样咳嗽的食疗可以介绍呢？咳嗽的话冰糖萝卜或是我们也常常用水梨冰糖水梨我们就是用白萝卜1条或是水梨1个那用冰糖15公克再加上蜂蜜适量那这个时候我们用白萝卜洗净，看你是要把它切成差不多5公分高的一个小块，或者是说要在萝卜或是水梨上面挖洞那再把这个冰糖放到洞里面，但是重点就是说你要放在蒸锅或者是电锅如果是蒸锅的话，就是你里面不要加水，是然后如果是电锅的话，你外面只要加1杯水就好了里面一样不要加水。那这样子它慢慢冰糖就会融化然后呢，等到它都已经熟了之后呢，我们再淋上一点点的适量的蜂蜜，那时候水梨或是萝卜就可以跟这个汤汁一起来吃那这个就起到一个就是说可以帮助我们，因为萝卜跟水梨它本身有一点点清凉润肺的一个效果，就是说可以帮助我们把这个炎症呢稍微给它压制一下，那也会让这个我们的肺部的水分会增加，那水分增加，痰就比较容易被排出来所以说这是一个比较简单，而且口感也很好。是哇，看到这个上来就觉得好好吃哦！医师，我第一次吃到萝卜冰糖以前爸爸都是弄那个水梨冰糖，而且没加蜂蜜。为什么要加蜂蜜呢？因为蜂蜜有这个润肺的效果，而且它也有一点点消炎的效果。所以就是最后再淋上去就好。对，医师来试吃一下，真的是很漂亮，看起来就非常可口。如果是小朋友，他会引起他吃的这个兴趣。对啊，他一定觉得哇，今天的点心实在是太好了。跟我们平常吃的萝卜完全那个口感不太一样，跟煮咸的差很多呢。对啊，就还蛮爽口的。对，还蛮像吃水果的感觉。我以为咳嗽的人不能吃甜，那反而我们会加冰糖跟蜂蜜。因为冰糖跟蜂蜜它本身有滋润的作用。那如果说你是就是说比较属于风寒型的咳嗽，那的确是不能吃太甜因为甜的东西比较会让我们的这个气管呢就是有时候会让病菌呢就更容易滋生因为它更有营养嘛。是。但是如果说是这种比较干燥的那就可以用这样比较滋润型的。那因为我们加的是一点点，你当然不能加太多了解了解，观众朋友今天非常有福，今天医生会推荐3道食材就是除了我们今天吃的这个冰糖萝卜之外，还会有一个茶饮，那是什么茶饮呢？一个是柿饼茶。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柿饼茶的药膳呢，里面有什么食材跟药材柿饼茶就是说我们用柿饼一个，因为现在也是当令啦因为柿饼现在也是秋天很容易取得的那柿饼茶我们把它切小块，然后在锅子里面呢，我们加水2碗，那小火给它煮到剩下1碗，那就趁热来喝汤。那早晚各服一碗它的功效就是有润肺化痰，因为咳嗽最怕的就是痰出不来，所以呢我们很多的食材都是在帮助把这个痰把它排除。好，医师请喝喝看，我也是第一次喝对。好好喝好好喝不用加糖就已经很甜了。对，它本身就有一些甜味。所以像这样的柿饼茶是有没有哪些人不适合的？柿饼茶是还好，因为它就是如果不管你是风寒或是风热都可以但是像刚才那个白萝卜的话，如果你是风寒咳嗽就不是很适合。因为它萝卜的个性它就比较就是凉一点，但是柿饼的话，它的个性就是比较平和。是，那今天呢，医师要帮我们介绍的第3道有关的那个咳嗽药膳是什么？白木耳百合汤。那它是用白木耳10公克，然后百合10公克，那一点点的冰糖那因为白木耳它本身比较难煮，所以它我们先把这2个食材先泡一下要煮2个小时好久对，因为这样那个木耳才会变得比较软然后我们才能够吸收那先煮之后再加一点冰糖就可以。百合本身还有
补肾的作用，而且它也有一点镇定的作用，所以这2个合起来口感又很好，然后又有一点镇咳，还有润肺还有补肾的效果，所以这个是我们还蛮推荐的，也可以当做就是说还没有咳嗽的时候就可以当做一点，比如说秋天平常的一种保养，它也是蛮好的一个食材。我觉得我今年冬天可能都不会咳嗽，因为今天在这一集里面我就吃了3样预防咳嗽的食材了。对，那像今天讲的这个白木耳百合汤啊，像白木耳它本身啊，除了说滋润我们的肺部之外，它也可以让我们的血管比较通畅，也可以稍微降低一点胆固醇，所以平常就可以把它拿来当做一个滋润肺部、保养肺部，也可以当做一个降低这个我们的血脂肪、胆固醇的一个保养的圣品。那像这个百合的话它像现在有很多 supermarket 也都有卖新鲜的，新鲜的来煮的话，它的口感就更脆脆的、松松的，非常的好吃所以说这2个是非常平价，然后又很容易取得，那对我们的肺部、对我们的心血管都有很好的一个帮助。医师请来试吃一下。那因为这个要炖2小时，我想对于有些人上班可能没那个时间，我们是不是就可以用那种压力锅、快锅来煮？可以啊，可以啊，很快，大概30分钟。对，这个就是技巧上可以因人而异这样。也有一个小技巧，就是就用果汁机这样打一下。就是没有煮那么软的时候，要打一下，因为它比较小嘛，所以吃起来也就有点脆脆，也还蛮好吃的，也不错。其实变通的方法都可以。是，其实这些食材啊，平常我们在生活中其实都还蛮容易取得的，对。然后做起来也，因为看起来做法都不太难，就是也蛮简单，就是2、3个食材就可以。对，就是简单的这种自己食疗的方式，因为毕竟吃药，尤其是咳嗽，你常常会觉得说需要吃蛮多药的。即使是中医，我们有时候也会就是说药粉再配合药茶给患者吃，所以就是说他们在吃那么多药的同时呢，也是真的很辛苦，所以用一点食材来帮助疗效这样子小朋友也很高兴啊，然后这样子病程也可以缩短，那口感又好。又可以稍微补充一点就是说感冒啊、咳嗽的时候这种食欲不振的这种效果，所以说是很建议就是说观众朋友可以稍微自己DIY 一下，让我们的病程可以缩短。那医师啊，我在网络上有看到一个讯息，我觉得很怀疑。他说喝咖啡可以有助缓解咳嗽，是真的吗？这个就是要牵涉到说我们的病程咖啡在你刚开始风寒型的咳嗽的时候，因为即使是风寒型咳嗽，因为病程的不同，刚开始是风寒，它会遇久会化热所以我们看刚开始可能你是白痰，然后慢慢就会变成黄痰。那咖啡在你是白痰的时候，它是有一点点的效果是哦，因为咖啡本身它里面有个黄嘌呤它也叫做 Lecithin 那它是一个我们一个气管扩张剂叫做 Aminophyllin 的一个衍生物，所以你喝下去呢，而且我们喝咖啡大部分也是喝热热的吧那你喝热热的时候，它也是有一个扩张气管的作用那所以因为扩张气管呢你的痰就比较容易清得出来。风寒的咳嗽，只要它已经有预热了，就是已经身体已经有发炎的症状，这个时候就不能再喝咖啡。那风热咳嗽那就更不用讲，那风燥咳嗽也是不行所以只能在风寒咳嗽的初期的阶段，可能有一点点的效果，那后面可能就不建议。所以也不能喝冰冷的水咯。完全不行，不管是风热还是风燥都不行，因为咳嗽本身它就是我们气管有分泌物，必须要把它排出来。即使是风燥的咳嗽，它也不是没有分泌物，它只是因为气管整个很干燥，很多分泌物在比较深的地方，所以你如果说吃了
这种冰凉的饮品或者是食材的话，那你整个气管就会收缩，那收缩痰就不容易排出来，酝酿成肺炎。所以是不是最后要提醒观众朋友有一些注意的事项？对对对，我们如果说咳嗽的患者，最重要第一个一定要睡眠一定要充足，因为咳嗽刚才讲了，不管你是风寒久了也是会化热，就是说它都是有一个发炎的一个前提在那边。睡眠不足一定会火气大，是那火气大就是会助长发炎，所以这个时候呢，睡眠非常的重要那另外就是说饮食饮食我们刚刚讲过只要是你必须要知道你现在是什么样的咳嗽。你如果是风寒的话，你就不能再去吃那些寒凉的食品。那如果说你是风热或者是风寒久已经预热已经化成热，这个时候一些比较燥的食品就不能吃那如果是风燥的，那就更不用讲了，一些干燥的像饼干啊像烘焙类的这些都不能吃像燥咳的话烘焙食品辛辣的这些都不能吃。那很多人现在的人常常，比如说早餐他可能就买一个三明治，那三明治里面可能就有肉松那这个就是干燥的东西那三明治的这个面包也是经过稍微烤那或者是你去吃什么烧饼、油条那上面就是很干燥所以说。在吃的时候就是要稍微小心一点那如果是那种比较燥咳，你有时候可以泡一点胖大海或是罗汉果来当饮品来帮忙就是滋润我们的这个气管是。那还有一个就是要保护我们的喉咙因为喉咙就是我们的气道的一个出口。那如果说常常需要讲话很多的话常常会得不到适当的休息，你的咳嗽可能就会加重。所以说，如果有咳嗽的话，尽量就是少讲话，那尽量当然不然如果说得不到休息，有时候会变成慢性化慢性的气管炎或是慢性的喉咙炎那这个就是因为你没有好好的保护的关系所以说也是要常常喝水那我是建议大家尽量喝热的水，因为热的水一喝下去呢，我们的气管呢就稍微会放松，那我们的这些分泌物就比较能够排出来。今天真的很谢谢医师来到节目当中分享你讲的真的非常清楚仔细又非常缓慢，我相信你的病人一定都非常喜欢你，都讲的非常仔细，像我都没有想到说原来烧饼油条也不能吃，原来烤一下面包那上面也是燥的，对，因为我们就吃的很习惯，根本就没有去想到这些问题。所以说来看医生不见得是要来拿药，有时候是要来聊天拿知识，听一些建议。是所以我们卫教也是很重要。是，谢谢医师的分享，谢谢你，谢谢，也谢谢全球观众朋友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再见。我们常说面口合谷收，就是说口腔周围的咳嗽也是这里这个地方的它都有疗效所以这个合谷穴呢就在我们的这个虎口比较靠近食指的这个骨头的这个地方我们就常常给它按压按压然后呢另外一个穴道是曲池穴，曲池穴就是在我们这个手肘手肘呢这个骨头跟骨头接缝的地方，你只要从这个接缝，那往凹的对往这个骨头的地方去压这个三角的这个顶点往骨头的地方去压这样子就会达到一个就是起到我们增加我们机体免疫的一个效果。那另外一个穴道是在我们的这个大椎穴的旁边旁开0.5寸，叫做定喘穴。定喘穴就是说它这个地方呢有一些神经可以
抑制我们的咳嗽哈，因为这边其实在这个附近都有很多的交感神经节，它可以把这个神经传导传到我们的肺部，让它起到一个抑制咳嗽的一个作用。那另外呢，在我们的这个第三椎旁开1.5寸也就是肺腧穴。肺腧穴也是一个治疗咳嗽常用的穴道啊，其实这些都是在刺激这个地方的交感神经，让它交感神经比较活化。那交感神经一活化，我们的气管它就比较会放松，那整个痰就比较容易出来。那刚才讲的不管你是按摩哪一个穴道。其实现在已经有现在的这个理论已经证实说，只要我们去按摩的话，我们脑部呢就会分泌一个叫做脑内啡这个东西 endorphin。那这个东西呢，它是马咳一直在咳，好像咳不停这样子。那这个时候它有合并，大部分都会合并喉咙发炎，就是或者是说你是先发炎，然后再演变成咳嗽然后它的痰就非常的浓，而且呢也有时候就是会黄的，甚至绿色的那它也会伴随头痛啦、鼻塞。虽然它是风热，但它也同时会有一点点怕风，也同时会有一点口渴。那所以说，分辨的方法就是从这个喉咙有没有曾经发炎，有没有痛，然后痰是不是浓的，是不是黄的，这样子来分辨。那风热咳嗽呢，我们常常就用像桑菊饮啊、定喘汤啊这一类型的这种比较属于治疗它这个清热然后平喘止咳这一类型的药来治疗。是。那如果是燥的话，因为燥的它的原因就是因为空气很干燥，对。那我们呼吸了这个干燥的空气之后，造成黏膜的一种轻微的发炎，所以它最重要的一个症状，它是无痰的干咳。那这个时候因为它没有痰，所以你会觉得它的痰声是属于比较深，从比较深的地方发出来的。那这个时候我们治疗就用像清燥救肺汤啊、沙参麦门冬汤这一类型的比较滋润的比较去增加它的水分的这样子的一种治疗的一个方向来治疗这种属于风燥型的咳嗽。那有没有平常譬如说我们可以按摩什么可以缓解？譬如说有时候正在咳嗽，真的按一个穴道就可以缓解，那真是太好了。有，我们平常像我们平常最常用的合谷穴这对咳嗽很有效。有，它对咳嗽，因为它所有类型的咳嗽，那因为咳嗽本身它所引发的原因比较多也比较复杂。是。那咳嗽本身它变化性也比较大，常常一下子痰变白的，一下子又变黄的。那所以说医生所要考虑的层面会比较多是。也就是说，因为咳嗽的确它在治疗上是稍微比较棘手一点，但是只要辩证正确，有时候也可以在1-2天之内就得到缓解那在短时间之内得到治疗。那以中医的观点来看，引起咳嗽的原因有哪些呢？中医呢在感冒的分类方面我们刚刚讲过，感冒原因很多嘛，那就是说大致分为2大类一大类就是外感所谓外感就是跟外面有关系的跟空气啦、跟气候啦，或者跟病菌有关系的。那另外一大类就是内伤，也就是说脏腑本身所引起的更就是多样化。所以我们今天呢，先把这个外感所造成的来先跟观众朋友介绍那外感这一部分呢大致就分为3种一个是风寒咳嗽，是一个是风热咳嗽那一个就是风燥咳嗽那我们从它的字面就可以看出，风寒风热、风燥就是寒邪、热邪跟燥邪所引起的。一般是指什么？就是干燥就是像空气干燥我们有时候呼吸到干燥的空气，像秋天秋天这个大地因为经过这整个夏天的这个熏烤之后它的整个地底都非常的燥热即使有下雨它都怎么样可以把这个雨水吸到地片里面去，然后呢空气里面
欢迎收看《谈古论今话中医》。时序入秋之后，早晚的温差变化很大，若不注意保暖，可能就容易得到伤风感冒，甚至引起咳嗽。台湾有句俗谚叫做“医心惊地扫，头水塞惊俩老”，可见一般人对于咳嗽不怎么看好的呢，对于医生来说也是一个很棘手。但是不管如何，透过中医的辨证论治，咳嗽可是很容易被诊治的。今天我们就来谈谈咳嗽的问题，很高兴邀请到郑秋霞医师来到我们现场。郑医师您好。主持人好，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医师啊，我在那个网络的部落格有看到一位妈妈写自己跟她女儿之间的故事。她说有一次啊，她女儿就是有一点点感冒症状，然后她就想说啊，那你去用盐水漱口。小时候我妈妈也是这样讲，可是她女儿就觉得说啊，为什么我要去？我不要。就没想到第二天变得很严重，去看医生，反而就是也没好，就是开始咳嗽啦。然后后来她想说，哎，那是不是可以用个食疗？所以她就用冰糖萝卜，就2个母女一起吃，哎，没想到就效果还蛮好的。这是我第一次听，哎，冰糖萝卜对咳嗽很有疗效吗？对啊，其实就是坊间的一些咳嗽的小偏方是真的很多，是。但是为什么呢？还需要医生呢？就是因为咳嗽小偏方啊，它可能只适应某一类型的咳嗽，或者是某一类型的这个体质的人，是，那他就没有办法去适应，面就非常干燥，就水分很少，是所以说这个时候就我们呼吸到的都是比较干燥的空气，就很容易伤到我们气管表面的黏膜，那黏膜一干燥，就很容易有一种轻度的发炎，那就会造成一种属于干燥性的咳嗽，是，所以一般我们不同的类型的咳嗽，那在中医辨证论治会去怎么去治疗它们呢？对，像风寒的咳嗽我们来看一下，风寒咳嗽最重要就是说，它是因为它是寒邪引起的，对所以呢，它咳嗽的声音会比较重，那你的喉咙会痒痒的。那这个因为它是寒邪，所以你会觉得有点怕冷那这个时候比较没有汗，那有时候会合并头痛有时候也会发烧那可是它虽然是发烧，但是它还是有这种怕冷的症状，然后呢，甚至也会有一点气喘那最重要，它的一个症状就是它的痰是白色的，而且是轻轻的、稀稀的，不会粘稠那这一种就是所谓的风寒性的咳嗽。那这些呢，就要用一些温性的药，像小青龙汤啦，或是杏苏散啊，这一种呢，它有驱风散寒的这一种这种中药来治疗这是我们在治疗这个风寒性的咳嗽那风热性的咳嗽我们看字面就知道说它是一种热邪也就是说火邪火气所造成的。那这一种呢就比较属于是一种发炎性的咳嗽，就说它一来呢就怎么样就是可能就是比较属于一种病毒所引起的一种上呼吸道的传染性的疾病，所以它一来就马上怎么样？马上发炎了那这个时候呢，它咳嗽的是频率很高，又很比较剧烈，你会看到一直在